上海，活力之城，梦想之地，各类创新主体，各展所长，百花齐放，以磅礴之势推动高质量发展。上海是中国的经济中心，产业基础雄厚，央国企总部云集，以上海制造展中国力量，以开放之态融入全球化浪潮。上海是投资的热土，全球资源链接交汇，营商环境开放卓越。 Digital and artificial intelligence. This gives us great confidence in Shanghai as a place to invest. We look forward to provide continued support to promote patients' access to innovative medicines and quality healthcare. 以激昂之志，鼓动万象更新。上海是创新的高地，新质生产力大放异彩，创新主体破浪前行。这里具有创新意识、全球视野，为人工智能企业提供了一片创业热土。上海是中国联通全球市场的窗口，作为一家面向全球的企业，我们能够寻求到更多全球化发展所需的专业资源和服务。以和合之气激励千帆竞发，上海是创业的乐园，数字经济进而有为，产业活力竞相迸发。拼多多诞生在上海，成长在中国，这片热土是我们持续创新迈向高质量发展的最大滋养。上海有开放包容的文化氛围， B 站的发展正是上海互联网经济发展和上海文化创新的缩影。以泰然之姿海聚全球英才，上海是梦想的舞台，优秀人才近月远来，科创引擎澎湃不息。上海交通大学聚焦前沿交叉领域和关键核心技术，全面提升创新策源能力。复旦大学将造就一流人才方阵，培养拔尖创新人才，主动服务国家战略和上海发展。中国科学院上海药物研究所将整合创新资源，助力上海打造具有全球影响力的生物医药产业高地。借力东风起，直上九万里。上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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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海。看上海，恋世界，在上海，遇未来。